对，我们不切，好，然后我们用抓腌的方式来。好，去腥。用什么抓腌呢？有米酒，1小匙的盐巴，还有1小匙的这个胡椒粉。那个去腥3宝。对，来转个2圈、2、3圈。1圈、2圈。好 ，OK。盐巴1小匙，不用太多，哦，哎 ，OK。一次 OK。骄傲，只有有了这个新单元之后，他特别的骄傲。胡椒粉要多少？3下。3下，还有3下。1、2、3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了，好了，来抓吧。按摩我最会了，老公，我们用抓老公的心态抓鱼，是就很方便。哦，对对对对哦。那抓到什么时候呢？你2条鱼拿起来。2条鱼拿起来。来，这个碗里面是干净的。哦，没有水了，没有酒了，全部都在上面哦。你看，来，干净了。好了，再来把这个肉汁要把它锁住，需要一个东西。什么？来，我先把这个移开。就是前面这个面粉，好，一样抓。今天的方式呢，以像西餐的方式一样，所以你就这样撒，高高的撒点面粉。像我这样吗？啊，对，你是反过来。手刷大大。啊，对，反过来。啊，2面都让它有一点点的薄粉就好，不用太多，不要太多，不然呢妆太浓。因为这一道菜包括茄汁，包括糖醋，哦，都会，它的芡汁都非常的浓厚。今天我教你的方式，我们用纯天然，就是纯粹的一个酱汁的一个浓度就好。好，来，这一样把它拍一拍。哎，别掰，不用别掰。好，后来，好，再来，要开稀来。哦，不下油锅喽，咱用煎呢。哦，直接煎。啊，对，直接煎。好，来，过来这里。好，来看这个油，它开始跑。很热，在跑，有没有？它在跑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它开始跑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来。好，把这个鱼片，来，我不要让你再沾手了，好，来这边，我通常都拿筷子就可以了，放进来，好，有没有？油在跑，你下鱼片的时候，你就听到嚓的声音，放进来，切记哦，2条鱼片不要让它太接近，会粘住，哎，菜鸟好紧张哦，好，有没有？就像这样子，这样子你的煎鱼。基本上你都不用担心它会油爆或什么，因为我们已经撒了一层薄粉在上面，包住了。对，所以你在妈妈在家里的时候，你如果怕煎鱼会有油爆，你可以上一点点的这个面粉。面粉就可以。用什么面粉？高筋、低筋、中筋都可以。来，这样看得到了，你看这边哈，它开始反白。有，边边看得到反白了。啊，开始反白。可是这样子的一个所谓的定型还会不够。来，旁边开始有一点变恰了。来，翻面。翻面。像目前都是属于大火哦，是哦，啊，哦，真的我太会煎了，真的是，真的是哈，真的，哎呀，大家搞，真的哈，真的，哇，真的，搞咖呢，搞咖，你好吗呀？来，不能够一直翻，对不对？现在把它推到旁边去，把它推到旁边去，哎，你要2面开就对了。你不是要推到旁边去？啊，就2边都把它推到一次就好了。哦，推一边哦。啊，对，推一次，来。那你不是都习惯放中间吗？啊，这边就刚刚好啦。姜。对，姜。这个太大只了。来，现在把火转到最小，好了哈。这边就可以做爆香，旁边就可以做煎鱼。不要太早过来。啊，不用太早。原则上现在这边还要再翻一次哦。对，还要再翻过来，让这一面更酥脆一点点。原则上你看到这边哈，肚子的部分，你看这边是比较亮，粘住了。这边是比较亮，对。这边比较不亮，对不对？对。这边表示说这边已经熟透了，开始在渗油了。这时候你就会把它再翻一次。这时候就可以再翻一次了。对。哦，这无干那个水啊！我快恰胖啊，有无？哦，水，哇！没有想到哎，明明没有鱼皮，煎起来好像有鱼皮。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上点薄粉的这个效果，你会发现到肚子还在出油。对耶。哦，所以这个鱼片基本上已经快好了。哦，以后要看这个，我知道了，学起来。准备一个盘子。啊，这样好了。等一下，先把肉把它排好盛出来。哦，好。哦，因为你在里面一起炒酱汁的时候，它的那个酥脆度会跑掉。哦。啊，那你也不好拌。好，不容易说一锅搞定。好，所以我们等下酱淋上去，还有一些地方酥酥的，有一些地方是有酱汁，啊，对，好来一样哈，葱的部分把葱白剪出来。啊，刚刚说要染油，这不用，这样这个油还会有。哦，还会有。好，把锅铲拿起来。这2片鱼片把它盛出来排好。切出来。呀。哦。